重视真心小回族，关我什么事？全球新趋势，观众朋友晚安，我是阿关。在今天带你来关心的是禁团令到底该不该，又行不行呢？赴大陆旅游的禁团令本来三月一号要解禁，但没有想法家湾再法家湾，现在呢，通通拿去做基金，就是通通不行了。为什么呢？业者炸锅了。同时要告诉你，韩国瑜在今天朝野协商的起手式就破局了，有个伪虾米。刚为你介绍，来节目现场来宾邀请到资深媒体人丁学伟。各位大家好，邀请到旅行社业者李奇岳，大家好，好，以及国民党立委叶元之，阿官好，大家好，邀请到资深专栏作家吴坤玉，阿官好，大家好，政治学教授范世平老师，阿官好，大家好，以及民进党立委钟嘉宾，阿官好，大家好，好，我们现在马上为您视讯连线的是旅游业者小胖，小胖在线上，小胖你好，大家好，好，小胖，我们赶快要持续带你来关注的是到底禁团令行不行，我们到底是什么原因？在法家湾，在法家湾的今天所有的业者说，我们真的吃不消。我们来听相关立委的说法。观光发展条例第五十三条清楚明白写的，有玷辱国家荣誉、损害国家利益、妨碍善良风俗跟诈骗旅客行为者，得以处罚。民进党政府，你现在把所有旅行业者，只要组团赴陆，就是卖国贼吗？就是伤害国家利益吗？就是你口中的眼中钉吗？会不会这顶帽子给观光旅游业者有太大太沉重的不可承受之痛啊？损害国家利益，在我们的感觉的确啊，他不过来，我们有逆差，这个是损害啊。那2503有国安的问题，那危害大我们台湾的这个我们的生存权哈，那这个就是损害国家的利益。我们等会来讨论到底有没有法条依据，有没有法源根据。但是我们先问一下业者啊，小胖，你们有多惨呐？惨，真的是惨，惨还要再惨，再被压着打。那其实说句实在话，他是想说从五月份以后，等六月份以后，所有的陆客团都不可以去。那你们已经招了吗？你们已经敢揪啊吗？你们已经招了很多团了吗？招啊，起码刚修啊，起码刚修啊，对，定金嘛付啊。那现在有关相关的一些费用能不能退回来？比如说我们去九寨沟订了饭店啊，对不对？我们去大陆订了很多的相关的一些费用，包括这个游乐园等等，那些费用能不能因为政策的改变而退回来？啊，现在就是在跟业者在做协商啊。他是说，像你航空公司，你跟他订的，哎，我机票一张，先付作业金，先分1500，先付3000块钱。好，作业金出去了，好，人家作业做出来的，哎，我有费 ，OK， 那是不是变成定金了？那这个什么定金的话，哎，对不起啊，我有费是你不去，我钱怎么回来？好，不然我不管这些东西怎样，你说饭店还好，还好的部分说，饭店还可以说，哦，我延后。我不然我用自由行的模式，或是有人，我就必须把账给冲掉。那这样你说这样子还可以？你看这损失有多少？投入的人力成本，你像这些定，不要说定金被没收了，定金被没收是一回事。第二个就是投下出去的人力成本、广告的费用，或是说招聘的人员，那你这些人怎么讲？怎么回来？好，我现在招聘回来都是大陆的领队。好，现在的大陆人不能出去，你要你领队干什么？那我问一下啊，因为三月一号解禁的这个消息，你是听到红虾，还是官方有重视的行文？也就是说，是你们听到红虾自己去揪的，官方并没有证实呢，还是官方有正式告诉你们说三月一号要解禁，啊，你可以揪团料，现在又说不行？三月一号解禁啊，其实你可以，我们可以看我们那个交通部部长王国材还打着胸脯说没问题，结果呢，过了10天，问题出来了，还用小年夜偷袭的方式。就说哦，变成以前的2000，那我们招过2000人怎么办？那我们就问他说，那王国材的部分就说，那个部长的意思就说啊，那没关系，那个我们再来去协商看怎么样去处理。因为你一讲你说2000人限定的人数，这个我先打个岔，也就是说刚开始说要解禁，三月一号有解禁是没有人数限制的，后来突然之间又宣布说只能有上限2000人，现在又说是零，一个人都不行，是不是？是这样吗？没有错，哦，是的。就慢慢温水煮青蛙就把你煮死了。那其实我们讲回想了一件事情，就是说，当你我们东京啊陆委会说做宣布只有2000人，我全台湾有4000家的旅行社，我一个人分一半吗？我来阿官，你今天出半个人，
所以现在旅行社只能去2000人。好，对啊，我们会持续再来讨论哈。这个我想业者的损失非常非常多哈。刚刚他说温水煮青蛙，这是好听的说法，比较难听说法红零敌了哈，就是一开始说可以，后来又限缩，限缩之后现在又归零。但其实立委在质疑的是，到底法院根据是什么？那不是拱山洞啊，国家不是讲哦，近乎公安做了安做，要有法院根据不是吗？对，而且阿官你知道吗？他这个法院依据还变来变去哦。一开始的时候，蓝白呢在问观光署啊、交通部有什么法院依据的时候，是他们最早的回复是根据疫情指挥中心所防疫措施啦。哈，请给大家看一下。防疫措施现在不是已经解封了吗？所以很扯嘛。他一开始是讲说是109年1月24日，观光局然后请旅行业暂停接待大陆观光团，自即日起请旅行业暂停组团赴陆旅游，并公布参团旅客解约退费原则。这是干嘛？这是怕你得到新冠肺炎呐、啊，叫你不要去了哈。这个是2020年1月24日哈。然后呢，他不止这样子哦，他有一点像我们以前说要拿明朝的建盏、清朝的官，就是你拿这个疫情期间的规定来做现在已经解封之后的禁团令的规则。啊，疫情指挥中心都解散了嘞。而且我们现在那个传染病的那个也降级了呢。降级。好，我们这个接体先让专家先回应一下。当年2016。中国开之前开放大量的旅客来台湾，台湾的旅行业者买了很多的游览车哦。突然之间，2016小英上台了，中国说：“哎，你这个台独的，哎，我不让。”那是中国，中国可以这么干，我们能这么干吗？中国就你做跟中国一样。来，我们来问一下嘛，我们可以跟中国这么干吗？旅行业者因为不可抗力的因素，那么中国的因素我们不能追究，因为他们是一个没有法治的国家。那今天台湾在特许行业里面，刚刚很清楚，小胖说，台湾政府可以这样，当然不可以。小胖要出来说。政府在特许行业里面，到最后还是要有一个明白的函释。我举例，防疫保单到底要不要赔？因为保险业是特许行业，后来保险局经过研究之后说，产险这个只要是快筛啊，没有确诊啊，不，这个就算确诊，有没有住院不重要，只要是确诊两条线，那就要赔。业者怎么样？鼻子摸一摸吞下来。当时在推防疫保单的赔得很惨，对不对？为什么？因为特许行业政府要考虑到的不只是你业者整个营运，还要考虑到当时这样的一个防疫保单，如果所有的人都跑到医院去确诊，那这样会塞爆我们的医疗能量。那防疫保单至少业者的赔惨了没有错，但老百姓的权益受到了保障。那问题是这个禁团令呢，业者赔惨了，老百姓权益也没有受到保障啊。本来要出国去旅游的，都已经排了假了，跟公司请了假了，钱也付了。现在是在宣布之前已经经营的是可以去的，并没有说，就我们说宣布禁止之前，你参加团都可以去。禁团令之前都可以去。好，那最主要原因是什么？那现在为什么业者刚刚小胖说惨的不得了？那他自己去预约的，当然了，没有业者还要增加人力啊，业者还要扩大业务啊，预期市场可期嘛，对啊，预期市场可期做的投资。我们让小胖来讲一下，小胖，刚刚范老师说，在宣布之前，如果另一个揪的。还是可以让你们去啊，那你为什么说损失很大？我今天立功跟我接威，我交的是9月份的九寨沟，我交的是那個，你跟我说5月份你就不能出发，那我你9月份还算要不要算？那明年的1月份的那个哈尔滨的冰雪节要不要去算？好，那如果是这样，你们之前交的是未来要出团的，那可不可以？对，它有一个时间限制嘛，就是那个时间点嘛，你有证据证明证据，你是在禁团令之前揪的就可以嘛。我讲一下哈，到底现在怎么回事嘛？小年夜前一天下班前的3:30的新闻稿，告诉你隔天停止招募，然后呢？之前招募的呢？之前招募的5月底之前要出完。6月1日以后就不能出发，那就是不合理啦。因为通常旅游不是说我之前招的就可以，不是这点大家先把时间点讲清楚。七月这件事不合理的原因是大家都出国旅行过，因为出国旅行呢必须要长期的规划，很早之前就要规划嘛。比如说我要跟公司请假啦，小朋友等等很多事情要安排，所以很少说我今天决定明天就出发的。所以大部分都是我今天决定之后呢，我安排好之后，可能是3个月后，可能是半年后，可能是某一天我要出发，那些损失谁负责？我觉得这可以讨论，好，因为我们是在小年夜前一天宣布嘛。对。好，那你是好，我是到说5月前一定要出团完毕，这当然有可能它有自然的。这有争议啊，对呀、啊。因为就是说我航班的问题，饭店订，这我觉得这可以讨论啊。好，这个可以讨论吗？就在小年夜前一天宣布，你之前只要你有立据，你有签订协议啊，我想这个可以从宽认定。来，嘉宾，那老师刚刚讲的是不是有可能可以从宽认定？
如果可以从宽限地业者就不会哀哀叫了嘛，不然五二零人家要上街哦。我们的旅游业者不是只有澳镑哦，还有英镑哦。当年这些英镑等陆客团的也是损失惨重，政府有没有去辅导？有啊，对不对？那现在呢，不能够包牌啦。中国自己反悔不让人来参观，我们英镑的业者受损害，政府要出来救。现在为什么他们可以这样做？因为对等的嘛，观光旅游是对等嘛，你的钱来观光让我赚钱，你要也要让我的人，你要我的人去让你赚钱，你要你的人来让我赚钱嘛。所以范老师说的，从宽认定，目前至少中立委不同意。不，我认为大家要对等，我让我们的人去你那边花钱。你要换得你的人来这边观光花钱，这样子我们的业者才能生存嘛。我们的业者不是只有澳镑的嘛，我们的业者有英镑的嘛。英镑的业者苦哈哈，那中客不来，那我们没有办法做。那现在我们说，你们不让放人过来，我们就不让放人过去。可是眼下业者就不能生存了，因为他现在收的团费就是损失很多啊。好，那我们来说嘛。那你先不要管对岸嘛，你眼下我们的政策就让我们业者不能生存了嘛。业者他要自己想清楚，有一个合理的讨论期。这个春秋可以讨论。如果说我后年的政策，你现在不能给我改，没有这样的事情。本来假如说下个月发生了战火，他现在没有说你不能改，他现在问的是，他现在不是说你不能改，他现在是说，那之前你说三月一号要解禁，他们就去揪了嘛。那揪了之后，现在五月前不能出团的这个部分损失，政府要不要买单嘛？政策的改变。在业者就是一个可平量的风险，那政府就是观光署，他也经常跟业者说，好了，这是我政策的关系，他怎么样去弥补，怎么样去给你优惠？怎么弥补？观光署过去常做很多，过去疫情期间，疫情来了谁知道？很多人知道疫情没关系，不要讲疫情，那这一次有要弥补人家吗？好，那这次观光署想出办法，我们也认为说还没有，今天还没有，对不对？你观光署基于对岸这样的蛮横不对等，小胖上线来给小胖来，小胖。他们说，观光署要给大家弥补，有没有给你们弥补方案？弥补就告诉你一张纸，说你不能出去就对了。有没有给你们弥补和补偿方案？钟立伟，你是人民选出来的，你不是对岸选出来的。你今天砸的是我们自己的脚，不是砸别人脚。我们跟日本有对等吗？我日本带了那么多人过去日本，日本有对等都带了这么多人来过来给我们吗？日本没有用政府的力量禁止日本人来台湾旅游，而中国目前是禁止中国人民来台湾旅游，所以拿日本跟我来比，完全是不可比的。其实呢，我相信我们完全同意政府的对等，今天但不要在三月一号的时候告诉老百姓说要解禁。我今天持平来讲，我认为在小年夜前戛然而止是有原因，是因为 M503 航道，对，因为中国。他断然的把，但 M503航道宣布的时候的隔天，对，还说要解禁哦。但是问题是我们政策总是有前后嘛，经过评估之后，中国没有让步嘛，我们希望中国善意嘛，所以我们他把 M503航道距离海峡中线由原本的6海里缩小为4.2海里，而且把 W121、122、123横向航线往台湾海峡中线，这个危害我们的国家安全嘛。从6海里缩到4.2，本来就4.2，这个是影响我们的国家安全。我觉得我们今天不是要讨论 M503， 我们也不是说政府针对对等原则。不能改变政策，政府可以改变政策，但政府朝令夕改、法夹弯造成的损失要不要买单？那是中国因为先把 M503好像往海峡中间，那我不能去找中国买单嘛？那所以现在怎么办？你想国家人不想买，台湾我们要到中国去消费，台湾是帮中国人赚钱，东西到大陆去帮中国人赚钱，你不能够把他所有措施牺牲我们消费者，或牺牲你这些国人去帮助对岸嘛？不是什么相关，对，你可以去。骂他没有问题啊，为什么要牺牲台湾人权益的方式去骂他？我们M503跟旅行社有什么关系？不是M503跟旅行社有什么关系？为什么要牺牲旅行社权益去报复M503？我不懂这逻辑是什么？你可以用别的手段啊！为什么你可以用别的手段呢、啊？不要不要，这你哎，他说你帮中国赚钱，好，那台湾不要卖东西就对岸了。所以中嘉宾委员认为不要卖东西就对岸嘛，所有东西就禁止啊，因为有M503的、啊，然后。对，我觉得，我们都画错重点。要把心要正常性嘛。我觉得我们都画错重点，不要让中国赚钱也好，因为 M503也好，因为任何原因也好，射飞弹也好，军演也好，但问题是老百姓是无辜的，就这样。三月一号，由王国才亲口说出要解禁，到 M503对岸宣布之后，我们的王国才还说要解禁，然后突然之间就说不能去了，有禁团令。
那么这中间业者的损失，我们现在只要求这个业者的损失，因为政策法夹弯的损失，政府要怎么处理嘛？就这么简单而已嘛？人家业者也没有说我非去不可啊。那我们来看一下，我是觉得站在民意机关的立场上，我们要这个行政机关老百姓是无辜的嘛？老百姓无辜也自要自己的投资有风险，到中国去投资本来就有风险，你带团去中国也是有风险，本来就这样。不是我们的观光产业的政策是长期的嘛？怎么会把所有的风险都交给所有的业者跟老百姓去承担？所以说，我觉得我观光政策，我今天有一个观光产业，我们要长远的规划一个政策下来。我想我没有办法，现在重点在于法夹弯这三个字，你突然造成民众，我们的政策对着对岸的政策必须来因应，这个法夹弯谁造成？我应该这样讲哈，就是说今天呢，如果说是 M50 站的问题，很简单，你说旅行业是特许业，那航空公司也是特许业，那。因为有飞航的安全，那我们是不是可以考虑说，我们就不要两岸直航，我们从香港转机，这样大家就很安全。好，因为如果说，所以你一说要进，全部都进来，连飞机也进好了。对，你就直接从香港转机，不要扯那么多。然后呢，就停掉了。因为呢，我没有办法说，我们今天旅行业，哦。说，因为我们出团就会损害国家利益，政府要进什么我都没意见了。对，但你可以直接，我在乎的也关心的是无辜业者跟老百姓的权益嘛，无辜业者跟老百姓的权益你要放在心上啊。每当说啊，你做旅行团，你就是爱有风险意识，爱你适合，没有，没在的吗？我刚刚讲。所以我因为有带团去大陆旅游，我事后只要是有签约的，我认为都应该从宽人地。这我站在业者的立场，我同意范老师说法。问题是中立委不同意啊，有没有不同意哦？我说业者要希望政府怎么样来协助业者渡过难关，都要谈。那你不能说我三年后的跟三个月后的一视同仁。如果我这个团是三个月后的，我想业者也没有三年后出团的来。我小胖，我问一下业界哈，业界我想业界有一个游戏规则嘛，现在大部分呢。比较远的、比较长时间的订团，大概是到什么时候？就是在之前你们行 GOA 啊，合理的嘛？哎，大部分都在八九月。好，八九月合不合理？九月、十月份。那八九月赔偿人家合不合理？我们请业者把这些从八月以前说要出团的计划，八九月的，从八九月、八月和九月不管。九月以前的好不好？到三月的，通通拿出证明出来。好，那让政府呢来看看你这里造成什么样的商业损失。你们准备好证明去找中立委，我们来讨论嘛。我觉得刚才讨论没有了，把所有的数据给中立委，说我们就是付这么多钱。不是中嘉宾而已，我们整个民进党的立院有义务要来协助大家解决这个问题。我觉得王国这样子我就同意嘛，这样我就同意嘛。好人做到底。今年只要今年以前出团的，对我同意，全部都同让他们去。我觉得这个就可以，我就可以支持。我觉得政策改变，我们不是不同意，对，而是受害的老百姓跟受害的业者，我们怎么弥补嘛？对啊，因为他们其实是政策受害者，是国家受害，业者有损失，有营业上的预先定金的损失，我们要帮助解决。这不是受害，这是损失。不是我们所有的法条，国家安全才是损失。蛮无聊的，玩这个文字游戏，不是换取中国的不友善对待的损失。现在范老师讲说，十二月以前。概括承受这个我绝对支持。我觉得范老师的态度非常好啊。我也是因为欢迎业者，因为所有的法条不是都有一个落日条款吗？那你这个落日条款的时间在哪里？你一定要把它设出来。我觉得年底前是合理的嘛，人家没有要求你三年后嘛。丢嘛，通通请业者提出你们的诉求来，我们请观光署来面对来协调。我是觉得基于国家利益，这是整体的利益。这个整体利益有，因为说少数业者的损失，利益上的损失，我们当然要弥补。这本来就是这样，为了大我的利益，那民进党立院党团接受损失，民进党立院党团就可以提案在立法院。我觉得我还是不能接受说用国家利益啊发这个禁团令的哈。第一个哈，我觉得这完全是先射箭再画靶。为什么呢？因为第一时间他讲就是防疫规定。如果说是钟嘉宾委员讲这样子，为什么第一时间给的公文是防疫规定？他是后来他是说因为防疫关系，所以禁团令被骂爆以后。再弄了两个理由出来，一个就扯到那个发展观光条例第53条，说是影响到国家利益；第二个是所谓 M53。那我现在不懂是说，对岸 M53为什么要用限团力方式去报复？你现在用禁止观光业者去大陆，以及消费者不能组团去大陆这件事情，他们对他有不痛，他有痛痒吗？他因为这样子就把 M53取消了吗？为什么是用这种方式去对抗 M53？我不太懂啊。那如果这种逻辑存在的话，那所有跟两岸交流都要禁止啊。不是只有团客不能去啊，自由行也不能去啊。
那个航空公司也不能飞啊，最好是出口也断掉 ，A 股也断啊，全面性的断啊。那为什么是针对？等一下，美国也禁止他们的一个光高阶光照机，荷兰的高阶光照机 ASML 到中国去，造成这个损失，那是造成美国企业的损失，那是高阶嘛？那个它有国安的问题嘛？我现在讲的是去大陆旅游嘛，你不要把这两个不同城市扯在一起嘛。那所以应该是全禁啊，就是 M53 跟观光业禁团，你这个关联性我不懂嘛，对不对？你说啊，因为不要让他们去，就造成了对岸很害怕，坐下来跟我们谈判，把 M53 取消了，这我支持。可是他不痛不痒啊，所以你牺牲的是我们消费者跟他怎么会不痛不痒？否则国台办为什么要出来骂？然后第二，国台办为了出来骂，有痛有痒，为什么？我们去是帮中国赚外汇，你做什么事都会骂啦。为什么？为什么中国到目前为止你做什么事都会骂？中国到目前为止是禁止公务员，所以中国做什么都可以，还有国企的员工出国的讨论。为什么？因为现在中国经济不好，你出国就带着外汇出去。所以中国是禁止，他现在也没有开放中国人来台湾旅游哦。我们是单向开放，我们怎么让他们赚钱？我们去消费、去住宿、去买东西，他们在赚钱嘛？他们该有痛有痒嘛？那我就不懂了。那王国才为什么要单向开放呢？我就不懂了。他在3月1号的时候干嘛要开放呢？当时虽然没有 M53，但如果是基于像范老师所说的对等。那对等从之前他们就没有让陆客来台湾了，如果是因为对等这个理由的话，那3月1号也不应该开放、啊、所以展现出我们的善意嘛，我们愿意这样做嘛、哦、展现善意，中国善意啊，中国不但没有投桃报李，反而还把 M53 航线往海峡中线摆嘛，所以我们当然要表示我们的愤怒啊，所以我觉得我们单方面的善意没有获得对方的回应，反而还恩将仇报哦，我觉得我们当然要禁止啊，我们不要让中国赚钱，这很简单的道理嘛。否则为什么中国现在连公务员、连国营企业员工都不准出国？哎，所有的护照集中管理，因为出国会带来外汇的损失。好，来，我们持续问一下小胖。那么在现在寄出禁团令之后啊，那么外界有些声音说，很有可能很多旅行团为了活下去，反而会地上化为地下，那问题更多是吗？其实会地下化吗？嗯，其实说山不转路转啊。其实上有政策，下面就有对策，那只讲得很难听，你就逼着这些业者去走灰色的地带。我今天把散客打散了，变成自由行，可不可以去？你进不了我了。说句实在话，范老师，差莫给卡加偏下去呀。用脑筋去想想看，这些影响也会有多大？那我问一下，如果是化整为零啊，变成自由行，那对旅客的权益的保障是不是就会少很多，或者甚至于就会有很高的风险？那是啊，没有啦，政治很多东西本来就不一定是很实际的，是一个表面。哎，中国不是说蔡英文是台独分子，不是说赖清德是台独分子，你来抓、啊。你把你的这个影响力，你来台湾抓人啊，你抓不到，你放那个台独名单有什么用？没有用嘛，政治本来很多就是形式上，或许我必须要承认，你说我们到底我们对中国有没有很大的影响，或许没有，但是我们要展现我们在这件事情的政治立场，我觉得政治跟实际有的时候是不能够同日而语。那么回来实务上是不是有可能化成为零，沦为地下化？其实哦，我可以说句实在话，不要逼着业者走上这一条路了、啊、说句实在话钱收了，我就要承受损失啊！你现在政府没有一个政策，就像范老师讲啊，我的政策就是要这样子，这是政治，你政治关我旅游什么事？你告诉我，啊，台商去那边，台商去那边替中国人赚钱就没事吗？你们就会这样想，我们老百姓脑袋很简单，很简单，我要维持我的生计，不要维持你国家利益，你国家利益有替我的民生计着想吗？没有嘛。你的头讲的头头是道，你是政治学，那我想政治学术人讲我们好，我们就不要沦为口水之争了。但是小胖，那如果变成地下化的话，对一般旅客会造成什么样的影响，或者是说在风险上会有哪些风险、嗯？我们要提醒旅客不要这样啊、哦。对，因为第一件事情，你假如说变成自由行的时候，你的团你的部分，你的那个保险费一定会增加啊、哦，保险费因为个人。好，万一在出了状况的情况之下，你会必须要一步，你一个变成个人都要去申请，变成个人都要。那呢，到大陆的部分呢，产生的一些纠纷，你没办法用个人的方式来跟他做处理。那这个部分呢，我们也想说，哎，你跟这些法这些合约这些签完的合同的保险部分，最大重点就在保险。那你看两岸的直航现在从以前从留60点，现在十几个点，那十几个点。
我们刚才所讲的这些点，你要不要去？你要不要归？哎，你是自由行还是要直接在机场中问吗？我补充一下，没有办法。好，来，我补充一下那个，我举一个去年案例，有去年七月有所谓的新疆团，他在新疆有死亡车祸，他就是一个经典案例，他所有的人是以亲友团的名义出发。那他其实也是后面也是旅行社呢的亲友，大家组一组，反正整团都是异父异母的兄妹啦。好，结果呢？结果死亡车祸之后，现场这个案例就可以知道说这个差别在哪里。第一个，如果是旅行团的话，旅行团会有一个旅行团的契约责任保险，这个保险保额是250万。那这个最低保额250万，那高的话可以到500万。那他就不会有这个险，这个险是团必须要保的强制险。那这个亡者他们的家属现成少了一个险。那旅行平安险是属于个人险，是个人自由加保意志，有的人保高保低。像我呢，出去可能固定会保500万，像可能那个修伟哥可能固定保5000万，因为他皮焦肉厚，对不对？那所以，但是呢，团险这一条就会少。第二个，它会少什么？当你在当地被当地导游欺负，或带你乱买东西的时候，你回来台湾，你投诉无门，因为我们台湾的就是观光署也好，台湾的观光的台湾的管理单位不能去针对当地的业者去任何的行政处分。所以你变成说，你只能去跨海跟他打官司，你不可能为了这一点事跟他打官司的，所以这个消费保障也会出很大的问题。那这些都是变成地下团之后很高的风险。那你说，那你就不要去就好了。对，那这个部分又是另外一件事情，是有的，当然市场你可以去韩国玩，去日本玩，你就不要去那边玩。但是有一些他还是会走到那个地方去的时候，这问题就会衍生出来。好，所以就相对没有保障了，所以我们相信，化整为零或者地下化绝对不是一个好的方法，还是循正常管道，我们来跟政府沟通，如何让业者得到相关的保障以及赔偿。好，谢谢小胖在我们的视讯连线上提供，他们业者第一线的意见啊。不过我们也谈到，说到旅游啊，年代旅行社出的包到现在仍然没有办法善了。碰到这家旅行社，请问你可以防范吗？我要跟各位讲，你无可防范，因为它本身就是蓄意的，蓄意要来诈欺，蓄意要来骗钱。他的银行户头啊是零了，我跟各位讲，据他的业务啊，前业务说，定金一进来立刻移走，定金进来钱就移走、哦。包括我刚刚讲，从2月13、14、15一连串要承诺的，没有一件事情做到。所以从这个市政哈、哦，我们可以合理的推断，这个年代旅游每家国际旅行社根本就是蓄意诈欺。好，年代旅行社到底应该赔多少呢？出估是2000万，但户头几千狗里都没有，一块钱都没有。我们来看新闻特别谈到林大军，也就是年代旅行社的负责人，他的户头是多少？是零。哎，我们一般人的户头至少也会有几块钱吧？他钱一进来就移走。屏保协会理事长怒斥这是蓄意诈欺，而事实上这家旅行社呢，在2011年就在骗了林大军遭报，他事实上已经积欠百万、不止百万了，其实每个地方都有欠钱了、本名也曝光，换句话就是说他本来不叫林大军，他是改过名的，所以我就搞不懂了，一个人改过名之后，之前做的坏事就统统一笔勾销了吗？就全世界没人知道了吗？我们的屏保协会也好，我们的观光署也好，难道不知道这是一家诈骗公司吗？其实应该这样讲，林大军他这个记录真的照很多事情到爆料之后，大家会真的是惊掉下巴哦，因为他在早在2011年的时候就已经用其他间的旅行社，然后也是有恶性倒闭的情况，甚至也欠了同行，而且还是知名上市柜公司欠了100多万。然后还有被其他公司告的这些记录，后来这公司倒了收了之后也背上了这些相关的官司，那结果呢，就是他前科累累，国内欠钱，国外欠钱，对，连伊林都欠人家多少钱，我觉得真的很匪夷所思，他欠人家3万块不给人家，人家还要去申请支付命令他才付，也就是说这家公司连3万块都不给的，这家公司难道我们政府不知道吗？还让他继续做旅行社，让他继续纠团职，因为他改了一个名字就可以吗？ 后来就是因为他之前的状况
的手法其实真的都一致哦，包括这个有一个案例就是说呢，跟他旅客呢花钱给他的之前的公司倒掉的公司花钱给他，然后呢跟他要说，哎、欸，我的机票、我的旅馆在哪里都不给人家哦。后来呢跟他要东要西要不到，就发现哎、欸，他没有什么都没帮他订。那最后是不是？那你要那不然你把钱还给我39万多，人家去，人家要去的这些包括婚礼的这些什么巴厘岛啊、婚礼啊、摄影费啊这些的，结果呢，总共39万多，收了钱之后拿了钱，然后就不帮他做事情，然后跟他说好，我会给你，我会给你。他最喜欢利用的方式，就跟这一次他跟就是啊消费者还有品保协会讲的，脱字诀嘛，跟 Loco 越南 Loco 讲的脱字诀，跟越族航空讲的脱字诀一样，我会付，我会付，结果时间到没付，我会付，我会付，结果时间到都骗，从头到尾就是告诉我会有，而且他会用他这个大大的眼睛告诉你，好，我会付给你，眼睛很大吗？你不用担心，就我的意思就是他就是会用他很诚恳态度告诉你，我一定会付。没有问题，不用担心。结果呢，满嘴跑火车，什么都没有。最后呢，人家也是去提告，提告最后哦，法院裁下来，人家赔39万。可是呢，不是关键是哈，我们也不知道谁是善类，谁是善茬，谁是坏人。那政府要帮我们把关啊。这种就变成说你很难，这种坏人呢是蓄意恶意的大气的人，专门在钻法律漏洞，专门在。因为很简单，可是他前科累累不是吗？他只是改了一个名字。人家说会说为什么他以前的名字跟现在林大军不同？那为什么他还可以让他这个行业，还可以让他加入品保协会什么的？是啊，很简单，他是买旧牌，买旧牌。比如说这间 A 旅行社，他的原本的负责人叫丁学伟，丁学伟他不做了，他等于是借壳嘛？对，他等于他就是把公司卖掉啊，可是又卖给了我。然后呢，我呢就买了这个之后呢，我就先把丁学伟的名字呢换成了叶元之，好，换成叶元之，然后呢一样就是啊，然后叶元之以前又不叫叶元之，以前叫叶之元，对，然后我们也不会知道说哦，原来叶元之以前叫叶之元，因为根据我们的个资法，我们不能去查，我们不能查，但相关的主管机关也不能查吗？基本上。这个你加入会员的会员身份是会员内部，就是整个协会审核。品保协会不能查，那观光署不能查吗？观光署啊，关你或者经济部不能查，你就已经陷入，因为你要申请公司嘛，不是不是，你已经陷入了一般人对于这种法律的迷思，你知道吗？我们通常，我刚才为什么一直在强调说这个林大钧一直在走法律漏洞，你知道吗？他这个哈手法，我们刚才讲说他户头里面零元哦，从这个先讲起的话，这个就是蓄意诈欺的惯犯，你知道？我钱离开了，我马上把钱转走。这明显就是虚诈。对对对，而且他很明显哦，人头很多。好，那你说刚才讲到说，为什么你不能去查这个人过去过往的东西？我们不能查，我们有个资法的问题。但是个资法，经济部不能查一下。可是经济部也不能主动去调查他的问题。为什么？因为要有人告他，他有司法案件在身，我才可以主动检调单位或者政府主管机关。才可以去查这个人，而且查了之后，所以就是说，他这么多年来改了名字，这么多年来到处欠钱都没人去告他就对了。告他问题是这个，可能就是像刚才他讲的哈，因为有啊，他已经被10告过啦。对啊，齐越讲的嘛，这个39万这个嘛，被告过之后，对啊，那我们就可以查啦。这个叫做前科。是啊，这个前科不影响，而且他用前面那个名字，对他以前叫做林世龙，所以那是林世龙时代。所以我跟你讲。像台湾现在有很多的地方议长有没有？以前干过很多狗屁倒灶事情，他们就改了名字。对，改了名字之后，你根本不知道他以前还什么。我们现在有议长，所以以前的坏事都一笔勾销了。以前叫做组织犯罪条例啦，什么东西乱七八糟。不是你在查的时候，你查不到他以前的前科嘛？除非说你今天又犯了案，犯了法，又被人家告，又被检调单位调查抓到之后，我才一并把你这个人从头到尾以前最早的名字全部都。像我们现在的户口名簿跟那个户籍誊本有没有？以前你干过什么事？什么离婚啊？结婚啊？所以简单来说，改名字就是犯罪遮羞布了。对对，那个是一个很多案例都是这样子啊。对呀、啊，那我们家就有家人，他的同学搞投资诈骗，那就一路骗。他一个人可以改两次名字，那他改一次，那他先诈骗一批同学，然后改一次名字，然后这个人就找不到了，然后后来又左左右右又听到有一个圈子里面又找到这个人，他又改一次名字，那然后这样子到现在为止找不到这个人在哪里，
因为他改了名字之后，你就无从查起。对，都查不到。然后你除非有人去提告，或者是有真的有案件，涉案司法案件，有涉案，然后政府机关才能够去调这个人的口卡出来。然后不像以前那么容易啊，我们以前要查一个人，哇，全部都拉出来，现在没有了。现在个资法保护犯罪保护得太好，而且你知道他为什么？他为什么？对，而且他为什么可以一直骗？你知道吗？包括他以前，你看他最早以前哦，他以前叫什么？云辉国际旅行社，后来还有个什么旅游志旅行社，后来又什么创年代旅游品牌，还有美嘉国际旅行社。你知道刚才齐业讲说，他可能去买一个，就是说人家不要了，要出售的，对不对？他买的时候绝对不会用他的名字去买嘛。我可以找阿关，哎，让周威来，这笔旅行社已经业绩结算，唐杰啊，也做给妹嘛。啊，妹这样，他就是合伙，大家合伙啊，找一个人当负责人啊，久了之后，当这个风头过了之后，再换他这样。这就是我们的治安漏洞跟治安死角，怎么把它堵起来呢？希望有关单位好好的重视。不过，紧接带您来关心的政治焦点是在今天是韩国与朝野协商的起手式，没有想到中午就破局了。我可能再次啊，跟另外一个在野党中国国民党，温情的呼吁一下，台湾人民期待的是针对民进党的施政，不管是过去的问题以及现在的问题，加强监督的力道，加强监督的力道，而不是弱化。那因此，本来就排定好的施政，行政院长该进行的报告，该接受的质询，本来就应该要进行。加时安专案报告，我们举双手赞成。那这是国瑜第一次担任立法院院长，希望大家可以把我看成新同学，要特别拜托大家警惕大家，任何立法院的一举一动都是被高度关注的，螺丝一定要拴紧。我再说一遍，每一个部门每一个单位螺丝一定要拴紧，不叫而杀当然为之虐。我依然善意地提醒大家，我们每一个环节都要做好工作，这是对立法院同仁深深的期许以及对自己的要求。好，到底在今天朝野协商什么事呢？就是朝野协商陈建仁到底什么时候做时安的施政报告呢？专案报告应该这么说，以及到底什么时候上台总质询。那么本来国民党和民进党呢都已经有了共识，明天就让陈建仁先做时安报告，因为时安是所有老百姓都非常关心的。然后呢，民进党的说法是，那不然就礼拜五来做施政的总质询，但没有想到民众党中途离席。那民众党离席的是黄国昌了，是吧？去参加协商，黄国昌他怒而离席之后，协商就破局了。他为什么离席呢？因为现在就是本来就是20号开议嘛，20号开议，陈建仁本来就做施政报告。那我们国民党的立场是希望说他可以优先报告时安，是。那后来现在民进党也同意了，同意了。所以20号他一开始是就时安做报告，然后23号再做施政报告。所以这个其实我觉得国民党团是可以接受的。那民进党团也可以接受啊？那到底民众党是？其实哈。从今天我有一个朋友说，民众党写在脑叫吗？其实不要去太在意他的理由啦，理由自己找，要看结果。理由自己找。因为现在我觉得民众党本来还期望说他加入之后呢，让这个两个大小差不多的政党超越各党产生一个平衡的力量。至少呢，大家不会去围主席台嘛，对不对？因为现在在野党在当院长啊，执政党没有必要去围主席台啊。好，那在野党也不要去围主席台啊，主席。院长、副院长都是自己人啊，所以时代力量不是时代力量。你看，因为民众党现在开始黄国昌下去之后变成时代力量化了，因为过去时代力量在他第9届的时候就扮演什么加码，本来民进党跟国民党一个在朝一个在讲好了哦，讲好了就你们两个大党就 OK 了吗？那他在哪里？他角色在哪里？他在加码，所以他为了要凸显自己加码之后呢就破局，破局之后就有戏，所以你看到以前在周休二日市上也是这样子，所以你意思他是为破局而破局了。他只要加码，因为如果不破局，他就没有讲。因为如果加码成功，功劳在他；加码破局，你们两个大党你们自己负责。所以我是觉得他的戏路就是这样。接下来你再看到，照朝野协商，国民党呢现在不一样了，现在院长是国民党的，副院长也是国民党的，坐在那里朝野协商是国民党的，民进党是执政党，但是呢要跟国民党谈。对，因为那他呢是目前只有三党哦，目前只有三个党，对不对？是。那民众呢他说，我不同意，就破局了吗？那破局了，这个院长怎么样？就架空了吗？为什么？因为今天他民众党在一开始的正副院长投票里面已经展现出一个逻辑了，我不背书。我们说今天韩国瑜当院长是你
民众党保送，他说没有，我没有投票。副院长，哎，我也没有投票。所以呢，你们政府想做什么事情，国民党自己负责，我没有背书。所以两大党谈好的事情，我民众党还有意见，那我也是一党啊。朝野协商不是只有看两个大党，任何一党都会表示意见。以前时代力量只有三席的时候，最常常在那边从头讲到尾的就是他们的总召叫陈椒华，三席也可以跟你从头讲到尾。那现在五席了啊，现在呢八席的时候呢，上面是韩国瑜院长，对不对？对，那更好啦，因为你国民党跟民党讲好了，我只要不同意，那就是我的戏。那如果同意照我的意思，也是我的戏，对不对？他就负责加码就好了，看他的脸色就对了啦。加码加码，嗯，我们很多的这些朝野协商，到后来我们都发现一个问题：民进党因为自己执政当家不闹事，当家不闹事，对不对？所以呢，我们觉得合理的方案可以接受的，行政部门做得到的，国民党提出来可以接受，我们做。对。但是呢，小党不这样想啊，哎，你最大在野党觉得执政党这样的可以做了，行政部门可以做了，那功劳在哪里？在野党就是你是反对党，就国民党的、啊，那他一定要加码。加码之后，如果也做到了，那就是他的。四言嘉宾说，他什么理由不重要，但我还是要让观众朋友知道他有什么理由。他的理由是说，我补充一下，他说呢，礼拜二让陈建仁上台做实案报告，他们是同意的，但是他们不同意施政总质询到礼拜五，他们希望礼拜三要加开院会。那他们的理由是说，如果延到礼拜五，民众会认为我们议事延宕，民众会认为从礼拜三到礼拜五议事延宕吗？对，这个很奇怪的事情，民众会这么想吗？委员，你有没有觉得现在你觉得韩国瑜比较可爱，比他可爱多？我早就讲说，黄国昌好是立法院唯一一个可以让蓝绿整合的人物。可以让男女整合。我告诉你，韩国昌就有这个本事，以前就发生过很多次，对对 对, 對，不对？好，大家被逼到他被他撸到受不了，蓝绿干脆自己谈一谈，然后要么表决，不能协商就表决啊。对，没有错，就这样解决了，那没戏了。今天这个事情也是一样啊。那我从礼拜二本来这个立法院的规矩就是二五一次会，好。然后礼拜三、礼拜四都是委员会，委员会那规矩都是这样子，而且你就硬要去撸一个说礼拜三要加开院会，要不然觉得大家觉得那他的理由是说民众会认为我们议事懒惰、议事延宕、怠惰，真的民众不会，民众不会，就是觉得民众根本不晓得二五院会，不会差那两天嘛？对，而且他本来说他专案报告是明天嘛，礼拜二要专案报告，陈建仁要专案报告之后，你好，尊比姐拜托再来执行嘛？你总执行，你就要延到礼拜五啊？那以前的习惯，那个大院会总执行都是礼拜二、礼拜五嘛？对，啊，刚才也讲过，礼拜三、礼拜四就是委员会里面呢、啊，你差一两天，你今天那你委员会里面不就要停下来？而且，对对，黃國昌你如果礼拜三要总咨询，那不是别、忘了他上次说除夕之前要开议啊？对啊，而且照黄国昌这样子的玩法，你知道，好，你协商破裂，对不对？协商破裂，那怎么办？表决啊？那我是不是要再开一次院会，或礼拜二的时候，或怎么样？我要再表决一次，然后下一次的那我们这个是不是要做什么施政总咨询？要从什么时候开始？那不是更拖吗？关键我是觉得，为什么我说他的理由借口不用问，因为大家都健忘了。他过年前还说什么二月五号就要开始开议啊？那我以后觉得过年前呢，我觉得以后你们都要常常假期动员哦。对，还为了这个东西，大家都一样啦，都一样，都一样了，都一样。我跟你讲，现在要开的会没有，就是突然之间，民进党发现国民党比民众党还好搞，比较民众党比较难搞。那第一个啦，我们要开会的时间并没有变少嘛，对，我们只是说它的议程变动嘛。那立法院议程变动其实是很常见的事情，并不会因为议程变动就好像延宕议事没有，这是第一件事情。第二件事情，我觉得黄国昌要不要去管一下陈昭之，你们民众党党团的人好不好？像那一天在政党协商，大家在讨论开议的日期，然后结果陈昭之乱入，跟他也不是党团干部乱入，跑去骂柯建铭，两个在讲那个私人恩怨，造成那个议事延宕四十分钟。所以我觉得民众嘴巴上讲的好像我乱入去骂柯建铭什么事啊？他就因为陈昭之可以这样对我。对对，他不是可以票吗？可以票吗？对对，可以票对也不是。你怎么可以这样对我？对，关你每在过了一个年，过年前的事情你全部忘掉啊！你这是国民的常识、欸。所以他是因为这样乱入。他乱入，因为他照道理来说他不能去。感谢你帮我回应、啊。他就是说，因为他不是他是手不是磨到了吗？后来柯建铭说，我知道，现在想起来了，他说已经投不下去，然后他就跑去骂柯建铭，浪费了议事四十分钟啊！我觉得那个他们延宕议事都不要紧，他都没关系。
黄国昌就在旁边哦，打狼都没赛，都没有制止他哦，让他继续闹哦，他都没有关系。然后我们国民党党只是变更一个议事，哎呀，你这样会让人家觉得说什么拖延议事？也不算变更啊，因为过去其实传统就是礼拜五啊。对啊，他说应该礼拜四加开一个院会啦，然后凸显说自己很爱开会啊，只有在商会开会才有上班，这是他一贯的套路啊。凸显他们很认真，很认真，然后一直在开会。可是之前我们就讲过，立法委员不是说只有开会才在上班，其实立法委员工作非常多，但黄国昌就把他窄化成立法委员只有开会才在上班，所以他就延续他这种套路一直在。他现在一直加开会，你怎么上节目，对不对？我们都上不我们都我们有你看，哎，黄国昌他不分区啊，他没有选区要服务啊，他也不用服务啊。哎，黄国昌他在我们板桥开了一个服务处，他连做法律咨询哦都上新闻。我们在场所有的民代都知道，法律咨询最基本都是最基本，就他哦，黄国昌开一个法律咨询。新闻报道为什么？好，那第二个问题，第二个问题来了。卢秀燕针对食安这件事哈，因为这中间当当当，就像布袋戏一样，我们就直接当过了哈，不要再回忆过去，反正就是那收油金哈。你认为卢秀燕该不该来？我觉得如果他希望未来他的政治生命不要受这一次提早下车影响的话，他可以很大方的来，因为过去不是没有这个例子，地方的民选首长。包括财政收支划分法，包括统筹分配会税款，以前呢、啊、六都的县市长要抢钱嘛，哎，亲自来耶，只要在立法院那时候讨论这个财政收支划分，亲自来，为什么涉及到他未来跟中央拿到的钱，那要不要来？他还希望说你一定安排委员提议要邀请他来，所以其实地方首长来不来立法院，其实跟地方政府本身的需求有关联，这不是义务，这也是你的权利。那其实呢，我知道有的说法是说，哎。啊，这个市长来不是只有市议员可以质询他吗？来到立法院，你变成立法委员，他们国民党说这样叫违宪。我们这个不叫做质询啊，因为宪法规定的那个条款，其实呢有点像美国的听证的意思，就是说立委员会他希望呢，包括哎、欸、人民团体都可以邀请、欸，哎政府机关也可以邀请、欸。过节了，丢啊他其实是一个听证的过程，让你来陈述意见。但是呢，过去也的确有发生过不同党派的把它当质询来使用。这个时候呢，召委跟主席很重要，因为要维持什么这样的一个形态是委员会为了追求事实，不能是一个质询的形态，但是来报告政协哎嘛，因为台中说有瘦肉精，中央说没有，然后复查之后确实没有，那么有的那一块是怎么跑出来？总要讲清楚、啊。总要讲清楚，对，所以台中市政府他并没有反对啊，他是说 OK 啊。那你们国民党给人反对什么？没有，他说那他派他的食安单位嘛，卫生局长来说明嘛，派员来说明啊，对嘛？那达到目的了嘛？现在是民进党非要卢秀燕来不可啊。我就觉得这是小家子气，你知道吗？这个感觉好像是说，哎呀，国民党你要陈建仁来报告，没关系，那我就叫卢秀燕来，来啊，谁怕谁啊？指责中央失灵的食安室记者会是卢秀燕开的，现在要他说明来源，他就说叫卫生单位局长来就好了。因为我们其实不想把它政治化，因为这个事情从头到尾都是年前的一个抽检。那可不可以卢秀燕跟卫生局长一起来？那就看他愿意当 OK 啊，对啊，可是他如果他对不对？因为我觉得，既然当初记者会是一起开的，对啊，那就一起来嘛。而事实上，地方政府首长针对瘦肉精这件事也应该要盖瓜承受啊。对，那就看他，但是没有这个在宪法上没有要求说他，你指定他现在说他们要质询他，他说请他来做报告啊。那就看他，就是看他，他如果觉得说他来，那你们国民党不要阻挠人家说人家违宪啊。我们没有是有，就是他如果指定卢秀燕来是有违宪，而且你指定卢秀燕来要求他，一定是指定人才去叫请他，但是说啊，请你们派一个人来。连柯建铭都说太针对性，但是林俊宪现在是一角卢秀燕嘛？这个所谓违宪不违宪，是因为你要顾及到卢秀燕，她是地方自治法里面的地方首长。说得很好，如果是违宪，所以议员是有执行权嘛？你今天如果。今天市长直接到立法院来的话，那个议员以后不爽啊，对不对？啊！你讲你有前面你起定价，来丁老师，这个哈违宪在什么情况违宪？根据四字的解释是这样子：如果是涉及地方自治事项，你立中央立法院委员会叫他来，这不对，因为如果是自治事项，你中央不能管。那现在不是为了地方的自治事项，这是全国的问题吗？这是全国性的食安问题吗？不是，那他可以解释说我在台中查到这个瘦肉精啊。啊，这就是地方上的，这怎么是地方自治事项？不是，他地方上是全国的事项。不是你，那如果是地方示范，就不需要陈建仁来啦，对不对？不是，所以我觉得这个逻辑也不通啊，因为这确实就是全国的问题嘛。不是，这是一个个案。那个地方的事项真的是个案，地方事项你卖给陈建仁来？没有，你后来是因为陈建仁行政院，你包括你的食药署，还有所谓的那个农业部。
要去查这个所有的发生的原因。我认为就用开放的态度好好面对民众，这样就好了。到底他是质询也好，是报告也好，对民众来讲也不重要，民众要得到的只是一个真相。对啊，叫真相。